有关百岁人对死亡发现的过程，老先生是在112年是满百岁，所以荣福处跟社会局就在寻找去拜访访视，那到家里面都没有看到他本人。女儿是说他可能去安置机构，或者是说去出境去大陆，或者是说已经死亡进宝塔。但是我们后续去查机构，还有查出境的资料，还有查那个宝塔的资料，都没有这些相关的一些事证。那后来就是有协助去做失踪人口的报案，但是这里还是有很多的疑点，所以我们就函报警方来侦办。那昨天呢，是检察官到住家搜索，就发现老先生已经死亡。那后续我们就是配合检警侦办。